其实我爱我老公是我真的去爱他，不是他来追我的，这是真的哦，这是真的一段故事哦。然后又真当我爱我老公的时候，我父母亲说男，那华人就没有男生的嘛，这样没有去追那个那么遥远的这样。然后因为我是最小的，排行老幺嘛，然后我们家族是八个小朋友，然后连我是最小，妈妈就说那么遥远这样。我说不会啊，因为以前是真的是那是国光号嘛，以前到花莲都是那个什么苏花公路，要经过南澳啦，经过东澳啦，经过那个什么苏花公路要停好几，从早上七点到这边就是晚上了，所以就是这么爱他这样，但是他很舍得他，就是他先离开了，然后这其实这首歌是他们最会唱的，我是后面才跟着，只能那老怪是不是？好，我们一起唱好了，你们都会唱嘛。唱国语的啦，我忘了呢。啊，我们请那个纪晓君的，纪晓君的阿姨。纪阿姨，纪阿姨，纪阿姨。纪阿姨，纪阿姨，来了。先抽，先抽。特别介绍一下哈，以前我们早期三包公司不是很有名吗？对不对？这里很多台柱。曾亚兰是台柱哈，来，他们说。